现在就下载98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用满满的爱陪伴毛孩一辈子。欢迎收听全民安扣全能狗 S 宠物当家，与你一起关心狗狗、猫猫的大小事。本节目由全能狗 S 冠名赞助。大家好，这里是 FM 98.1 98新闻台，欢迎收听每个礼拜一晚上8点钟所播出的全民安扣全能狗 S 宠物当家节目。我是兽医师杨靖宇。今天来电台的这个节目的这个路上啊，真的很不像礼拜一的晚上。在过去呢，礼拜一晚上从我们的办公室呢到我们电台来，一路大家都很担心说会不会有塞车啊或什么等等，但是没想到今天咻一下非常非常的快啊。那当然了，大家都非常的克制，都尽量减少这个群聚。那也希望呢这一波疫情能够赶快的这个过。在今天呢，我特别选了今天在这个外媒上面有一则新闻来跟大家来分享，就是新冠肺炎呢，它其实最难预防的就是那种没有症状的带原者。一般来说，如果说在过去感染到可能这个原本的新冠病毒呢 COVID-19， 它可能会有发烧怎么等等的这样的一个症状。可是呢，现在新的这个病毒株的变种，它并不见得一定会发烧，所以因此呢，你光靠检测这个体温，它也不见得说能够100%的确诊。所以因此呢，在泰国曼谷周边附近有一个大学叫朱拉隆功大学呢，过去呢，其实我们也有去这个大学去参访过，它真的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尤其它的兽医学院是非常有名的，包含泰国的皇室家族的里面的狗狗猫猫都在这个朱拉隆功大学里面的附设动物医院看病的。那这个大学呢，它正在进行了一个新冠这个侦测犬的研究。大家会觉得奇怪哈，那狗狗呢有做导盲犬，有做这个侦测的一些毒品或是这个不法的一些枪炮或等等，那也有搜救犬。那没想到呢，在真的他们已经在着手在做了，而且呢，他发现了狗狗闻出来这个没有症状感染的准确性可以高达95%。那这则外电报道里面呢，是说他是用这个大学呢，朱拉隆功大学，他用6只拉布拉多来训练。他训练的期间是从去年的9月份开始。这个研究人员他表示，因为呢，这个 COVID-19 这个确诊者呢，他所这个流汗里面会有一种特殊的一种味道，是一种挥发性的有机化合物。那这个有机化合物呢，只有狗狗它闻得出来。所以因此呢，这个研究人员要做的就是训练狗狗，如果说闻到了这样子一个气味，能够立即的反应，让我们检测的人呢知道说，这个是怪怪的，赶快去做更进一步的检查。所以因此呢，这个狗狗它利用它特殊的嗅觉，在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防疫上面跟这个工作上面呢，也能够分担一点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其实呢，这项研究不仅仅是在泰国，在全世界呢，像这个英国啦、法国啦、德国啦等等，它也都在训练这个新冠的这个探测犬。那其实呢，这个问题在我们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在之前呢，我们电台的工作人员气质呢，有一位朋友呢，就我们这个小皮哥啊，他就问我说：“那新冠肺炎如果他常去闻这样子的手臂，他会不会感染到新冠肺炎？”那其实呢，狗狗对于这个人的 COVID-19 这个病毒，它是有一点点的感受性，可是呢，它不会有像人类这样子的一个发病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出现。所以因此呢，刚刚这个小皮哥也问我说，要不要帮他们打疫苗？那全世界目前来讲，只有苏俄它研发了一个狗狗、猫猫的新冠肺炎的疫苗。那不晓得台湾会不会引进？其实要引进也是很久以后的事情。好，那我想说在此呢，先跟大家来分享，也希望我们能够大家自主的健康管理，能够尽量少去一些人聚集的多的地方，像菜市场啦，还有一个今天好像也有一个新闻报道说，有11位青年朋友在彰化那边约了出去骑摩托车。其实啊，这个群聚的感染真的非常可怕的，所以呢，在此提醒大家再忍耐一下，一起把这关赶快过掉。好，我想在这个我们听众朋友一定很多的听众朋友饲养猫咪的那我们简称我们俗称为猫奴了。
那饲养猫咪呢，这个朋友们呢，我相信一定会碰到一个症状，不要说症状，可能碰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尤其是饲养长毛的，像波斯猫、金吉拉或喜马拉雅，甚至于缅因猫，常常会这个定期一段时间就开始咕，好像肚子在收缩啊，这样噗，可能有或是没有吐了一些这个像胃酸一样的，像一个胆汁一样的黄黄的粘稠的一个液体。那有的时候呢，嘣咚就吐了一团一节这个毛球出来。所以呢，其实我个人觉得啦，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说，他到底是在呕吐？因为有的时候他吐了半天吐不出来，他到底是呕吐呢，还是在咳嗽？所以因此呢，今天呢特别邀请到他毕业于台大兽医系，那也在台大动物医院呢这住院医师训练过，现在目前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的内科主治兽医师黄纯麟黄医师到我们节目现场来跟他聊一下，到底猫咪会不会咳嗽？纯麟，喂，你好，杨医师好，跟我们听众朋友打个招呼吧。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OK， 纯麟，我想一开始我们就聊了一下怎么样来区别猫咪它的咳嗽跟呕吐。那猫咪在咳嗽的时候，通常姿势会是前半身趴低，脖子往前伸直，胸腔会规律的震动。那嘴巴发出的声音是一个比较高频的气音，但是猫咪很少咳出东西。那呕吐的时候，通常它可以是趴着、坐着或站着，比较明显就是肚子会很用力的收缩，然后之后就会吐出可能是食物啊、液体或是泡泡。那比较特别的是说，有些猫它会在咳嗽之后，因为咽喉的刺激导致呕吐，然后甚至吐出毛球。所以有些人就会以为说，猫咪是想咳出毛球，或是如果一开始它没有看到咳嗽这个动作，就会看到呕吐物，以为这是肠胃道问题，可是实际上它的问题是在呼吸道。OK， 所以纯麟，像这个我们狗狗常常会咳嗽，对不对？那尤其是像小型犬，像马尔济斯啊、约克夏博美啊、这个贵宾啊等等，有的时候是因为心脏引起来的这样子的一个咳嗽。那这种情况在猫咪常见吗？其实猫咪咳嗽啊，大部分都是呼吸道问题。那跟狗比较不一样，它们通常跟心脏病比较没有关系。所以它这个基本上，猫咪咳嗽，第一个就是不常看见，那第二个呢，就是说它跟狗狗造成的原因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对，好，那刚刚你也提到，说到呕吐的时候，非常这个轻易的看到，就是说它的腹部啊可能会这种一直的抽搐或者在收缩，对不对？那如果说在这个以长毛猫的饲养的这个主人们，那你有什么对他有什么建议？就是说，比方说，当然这个常年的老问题，我们说，是不是要定期给他吃化毛膏，还是说有哪些特别的东西可以来预防，或者是来缓解这样子的一个吐毛球的这样子一个症状？我觉得首先就是要先注意到，就是猫咪吐毛球有的时候不见得是正常。那长毛猫比较尴尬，因为它们不是一个自然先天的品种，所以它们的毛确实比较不容易消化。所以在帮助上，或许有时候可以提供一些化毛膏，但是像是一般的短毛猫，它们是不需要依赖化毛膏，因为化毛膏它其实是一些矿物油的成分。那这些猫咪如果常常会吐毛球的话，其实它并不是缺乏油脂。它并不是缺乏这些东西，所以通常会建议主人要记录一下。假如你的猫每个礼拜都有呕吐，就算是吐毛球，会建议跟医生讨论一下是不是有问题。对，还是要带来检查一下，对不对？其实像我们家的养缅因它大概1个月吐一次，然后一次大概长度有时候到10公分、12公分这么长的毛球。真的是在我们家常常这样，但是如果说频率上面没有那么高的话就还好，如果频率高真的还是要带到你的家庭医师那边去检查，对不对？那平常也可以帮他们多梳梳毛，减少落毛。OK， 好，那接下来我想请问一下纯麟就是说猫咪咳嗽这原因比较少出现，那到底会引起咳嗽有哪些原因呢？通常如果是很偶发急性的，我会建议先确认一下家中是不是有一些刺激物，像是香水啊、清洁剂或是一些粉尘。那如果是慢性咳嗽，它定义是超过2个月以上的症状。最常见的原因通常有气喘、慢性支气管炎，还有心丝虫相关的呼吸道疾病，简称 HARD。那这3个疾病它其实没有办法从症状上区分，甚至心丝虫的感染也有可能引发气喘。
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咳嗽原因，像这个刺激啊，像这个我曾经有碰过，就他们家里面就说猫咪呢是常常去3楼，因为3楼那边视野比较好。可是3楼它那边就是有一个阿嬷，她会每天早晚在那边烧香。他每天呢就是很虔诚的这样拜拜。那这个猫咪闻到这个香也是会刺激，也会造成咳嗽的现象吗？对，像是常见的刺激物或是过敏源的话，就是家里如果有人抽烟，或是空气中的一些污染物质，那其实也包含家里烧香拜拜，那甚至一些花粉、香水、尘螨、清洁剂这些。所以这都是一个造成它刺激它咳嗽的一些因子在这里。对，那这边有没有一些类似像，因为我们晓得在狗狗，尤其是小型犬，它有时候冬天啊，早上一起来吸到冷空气，然后呢，这个气管就会收缩，开始有一点这种咳嗽的这样子的咳几声。猫咪会不会这样子啊？有的时候如果温差比较大，确实有些主人会反应会有这些症状。那不过如果真的频繁发生，可能背后还是有原因的。所以真的这个当一个好主人，真的要好好来观察您自己养的这个毛孩子的哈。OK， 好，那今天如果说有一只这个宠物的主人，有一位宠物的主人带着他的毛孩子到您的诊所，然后呢，他的这个主要的就是说他的这个诉求就是说，他好像就一直不断的这样子伸长了脖子啦，然后这样的一直在咳嗽。那如果说这个您会做哪一些这样子的检查来做一些这种区别也好，或者说来做一些鉴别呢？通常第一个我们会先确认这个是不是咳嗽。那因为猫咪的咳嗽啊、呕吐、打喷嚏、倒打喷嚏，这些有的主人分不太出来，所以我们通常会建议主人先拍影片。所以有的时候看完影片可能会跟一开始的想法不一样。那如果确定是咳嗽，一开始我们会先询问比较详细的病史跟做身体的检查，包含听诊。那比较重春玲啊，我给您打个岔，因为待会我们进广告，我们广告之后再来回来如何来鉴别诊断咳嗽，好吗？好的，好。欢迎回到98新闻台全民养狗全能狗 S 宠物当家节目，我是兽医师杨靖宇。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的特别来宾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内科主治医师黄纯玲黄兽医师。纯玲，是刚刚在广告前你特别讲到是说可能要做一些影像学的检查来确定一下这个肺部方面的一些相关的问题。对，那还有哪些呢？必须要做的检查，能够来区别它到底是不是这种咳嗽，还是支气管方面的问题，还是单纯的其他的问题呢？刚刚有提到的是胸腔 X 光，然后这边要特别提的就是胸腔 X 光通常会建议至少拍3张，才不会遗漏掉重要的资讯。其他我们会做的像是一些血液的检查、心丝虫检查或是粪便检查。那但是最后往往确诊是需要做到肺泡小支气管灌洗，然后配合后续的一些细菌培养、病原检测或者细胞学的检查。是。那在这个做这个肺泡小支气管的灌洗这边这猫咪需要麻醉吗？是需要麻醉是需要麻醉的。对，所以也就是说，这个要再更深入找到这个真正的这个原因病因的话，真的有时候还是需要做一些轻度的麻醉的这样子一个动作。对啊，那像其他需要麻醉的检测，其实也有像支气管镜或者是电脑断层。不过台湾也有一个就是不用麻醉非侵入性的呼吸功能检测，它也提供很多的资讯。OK， 所以真的不要忽略掉这个猫咪一个简单的咳嗽这样子的一个症状，对不对？其实真的要做的检查真的还不少。好，那接下来呢？刚刚您讲的说可能会造成猫咪咳嗽的原因，它可能有就是说过敏，或是这种刺激，或是说还有支气管方面的问题。那如果说我们确诊了之后，该如何来做这个治疗呢？依照不同的病因的话，该怎么来做？如果是气喘或慢性支气管炎的治疗，主要是3部分。第一个就是移除环境中的一些过敏源或刺激物。那第二个主要是抗发炎，通常会给类固醇。第三个就是有些猫会需要支气管扩张剂。那也有一些感染性疾病，它可能需要的药物是驱虫药啊，或者是抗生素、霉菌药等等。那如果是心丝虫，就会依照它有没有症状来决定需不需要做治疗。是。纯玲，那猫咪我记得是好像心丝虫是没有什么特别有效的药物可以来治疗。对，通常如果猫咪真的出现心丝虫的问题，那我们主要是给一些症状上的控制，像是抗发炎
或者是有的需要氧气治疗、支气管扩张剂。那但是如果是成虫，就不像狗狗有杀虫的药可以去做治疗，所以最好的治疗其实就是定期预防。真的，预防真的重于治疗。对，好，那我这边想问一下纯玲啊，就是在你临床上面，你喂猫，我们晓得猫是很难喂药的一种动物。那这边有什么小 people， 比方说，是用药粉、药水，还是用胶囊，还是怎么样的一个方式来喂？那有哪些技巧可以来跟我们听众朋友来分享呢？有些没有味道的药，可能可以加入食物或者是用药水。可是其实猫咪的话，绝大部分我还是建议用胶囊。对。那如果不好喂药，我们通常会建议就是说几个重点，譬如说你不要从它的正前方，你从它的侧边或后面。那有一些特别的手势，其实有一些影片可以去提供主人。那或者是它可以配合一些零食做正向训练，去减低猫咪喂药的压力。那如果真的没有办法喂口服药，有的药物可能有注射型的或是吸入型的可以使用。OK， 吸入型的这边就是用像蒸汽或者在一个密闭室里面给它一些药物吗？通常我讲的这个吸入型，主要是像是气喘啊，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的猫，他们会长期需要使用类固醇的时候，就有点像是人的气喘去吸那个吸入型的药。对。那这不跟人一样吗？就在嘴巴整哈哈这样。猫咪大概就是它会需要一个特殊的工具，叫做定量吸入剂。然后它会需要猫咪去训练怎么去使用它。是。那接下来我们再回头来问一个问题啊。不好意思啊，今天问题蛮多的，就是说，因为我们晓得这个要做这个猫咪这个咳嗽的检查，刚刚除了这个影像学方面，然后另外甚至于还有一些这种镇定之后才能做的一些检查。如果这个没有办法这样子做到这么多，做到这样子，那是否有一点点像是说能够没有确诊的话，它可以直接的来给予这个药物或什么样来治疗吗？对，因为理想上我们希望确诊给它最适当的治疗，可是实务上其实不是每一只猫都能做到采样，尤其是有些猫它呼吸道症状很严重又不稳定。那我们可以先进行一些安全的尝试性治疗，像是驱虫，或者是有的会尝试抗生素。那有一些尝试性治疗是有风险，就需要事先沟通好。像是如果需要给到长期的类固醇，那像气喘跟慢性支气管的控制，并不是说不咳嗽就好。因为即使没有咳嗽，它下呼吸道的发炎都可能持续造成伤害。所以如果你需要长期的投药，而且又要承担类固醇的副作用，我们会希望能够确诊再评估是不是需要。那加上如果它是感染性的问题，如果你使用类固醇，可能反而会恶化。对，没错。好，那个纯玲啊，在我们的脸书上面已经有听众朋友有留言一个问题啊，他说：“请问刚刚医师所说的不麻醉找咳嗽的方式，在狗身上也适用这样子吗？在狗狗的咳嗽，我们会做哪些检查？”狗狗的咳嗽一样，一开始我们会需要询问病史，跟它的做一些听诊的检查。那通常也是会拍 X 光，提供比较多资讯。那后续的部分，其实像是电脑断层或者是一些支气管镜这些需要麻醉的方式，我们通常不会在第一步。可是如果说你前面的初步检查跟尝试性的治疗改善都有限的话，可能还是需要考虑跟医生讨论。OK， 所以基本上的一些步骤方面也是差不多这样子吗？对，不过狗猫咳嗽的原因有时候不太一样，像狗狗的话，可能也会先排除一下有没有心脏相关的问题。OK， 甚至于心丝虫也是嘛，对不对？好，那这个纯玲，我接下来再问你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在这个气喘，刚刚你也讲过，可能就是跟我们人一样，它可能需要一些吸入型的这样子的一个治疗。那这个治疗是要 routine 的，就是说，早晚就要各弄一次，还是依症状而言？比方说，好像有点开始喘了，或者呼吸有点不顺畅了，才开始用，还是说一定要照正常的，就1天2次啊这样子来做？如果它已经是确诊有气喘或是慢性支气管炎，通常这个类固醇其实是需要长期早晚使用的。那有的时候，有些主人会说他没有症状，我是不是就可以不要治疗？可是其实在这个没有症状的状况下，他有可能他的发炎还是持续，所以其实通常还是会需要继续给药。所以还是继续要来投药的哈。对，就千万不要看他说，好像好一点了，或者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就自己就把改变的一个投药的一些这个医师嘱咐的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对哈。对，好，来，接下来我再问
因为我对气喘实在是蛮有兴趣的。就是说，如果确诊气喘了，那怎么样来追踪？就是说，是否你给他的药物适合，或是他的定量给他的量，他也是 OK。那怎么样来追踪这样子的一个效果上面的一个控制呢？通常临床上会先看咳嗽还有呼吸急促的症状有没有改善，但是你如果要确定下呼吸道发炎的状况的话，其实是看症状不准，那你需要做到肺泡小支气管灌洗才能够确认。可是临床上当然不太可能每一次都去做麻醉来做这件事情，对，所以另外一个选项是在台湾大学动物医院，他们有设备可以进行呼吸肺功能检测，那它很安全，没有侵入性，它可以评估呼吸道的功能，但是没有办法取代灌洗这个检查。所以它还是没有办法取代，就是找出它的病原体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在。是，OK， 好，可是啊，我们知道在台大动物医院这边你也担任过这个住院医师啊，他这个挂号会不会很困难呢？这个呼吸道的门诊现在真的确实还蛮难挂进去，就是往往都会需要等到排到很久以后。对，所以一般如果有需要，我们会先请主任还是先去做挂号候诊。但是同时间你可能需要跟家庭医师先讨论有没有一些需要立即处理的方式。是 OK， 好。纯玲，接下来就问一个比较严肃的问题啊，就是刚刚你也提到，如果猫咪真的确诊罹患了有心丝虫的话，那我想请问第一个问题，就是在你临床的工作上面，猫猫得到心丝虫的这样子的一个比例高不高？还是说你有没有碰到过这样子一个相关的 case？我自己没有遇到真的非常多，但是也有验到就是有阳性反应的猫咪。那前几年台湾的研究是发现，就是说全台湾大概每15只猫会有1只曾经或是正在感染心丝虫。那而台北市里面的话，就是10只里面有1只，其实比例蛮高的。为什么？因为台北市不是这样，心丝虫是靠蚊子传染，对不对？对。那在台北市一般猫咪都住在家里面，为什么台北市的这个反而会比这个平均数值来的这个感染率更高啊？在猫咪心丝虫比较有趣，它跟狗不太一样，就是猫咪的室内室外感染的几率，其实统计下来在台湾是差不多的。那因为我觉得有可能是很多的饲主他们不像狗狗的饲主知道说猫咪也其实需要预防心丝虫，所以有可能因为这样子它的比例会比较高。对，因为基本上饲养宠物的像狗来讲的话，大概对于心丝虫都有比较高的这个警觉性啊。是，那猫咪可能假如说，它全身都是毛，长得满满的，然后呢，大部分都在家里面，所以好像似乎会比较松懈一点。是，那也就是说，在你自己本身你的临床工作上面比较少看到，但是也有看过一些 paper， 或者说在过去的这样子的一个听到人家讲，的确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死后以后在心脏里面有看到成虫的这样子的一个 case。对，有在台湾听过，就是有猫咪猝死，然后去做了解剖，发现是有心丝虫在里面。那我自己没有遇到过猝死的猫，但是像我有病患，他们家里有3只猫，都会咳嗽啊，跟间歇的呕吐。那结果其中2只测到心丝虫的抗体都是阳性，那他们都没有在预防。OK， 好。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的特别来宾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的内科主治医师黄纯玲黄兽医师。那我们先进入广告之后呢，我们也同时开放 call in， 各位听众朋友有关任何问题都欢迎您 call in 进来。欢迎回到98新闻台全民养狗全能狗 S 宠物当家节目，我是兽医师杨靖宇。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希望听众朋友，您对于这个狗狗、猫猫，尤其是猫猫呼吸方面的、咳嗽方面的，甚至于过敏、气喘 ，anyway， 都欢迎您 call in 进来。我们的 call in 的电话号码是02-8369-3398，02-8369-3398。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的特别来宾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兽医师黄纯玲，在我们节目现场跟大家来讨论一下，来分享一下他在临床上治疗猫咪咳嗽的一些相关的心得。纯玲啊，是，刚刚你也特别提到，就是说这个有听过，就是说这个猫咪死后之后呢，在经过这个尸体解剖的时候，发现到它有心丝虫的这样子一个感染。那我想请问一下，在狗狗来讲的话，有一个这个快筛哈，因为现在快筛还蛮红的，这种现在很多都在快筛。那狗狗跟猫猫的快筛，这个用的这个快筛试剂有不一样吗？还是说它们是混合使用的？
在狗狗通常我们验的是抗原，那这个试剂在猫咪也可以使用。那但是在猫的心丝虫，我们通常会除了抗原之外，也一起验抗体。那这是它们的狗猫的敏感度不太一样。那即使你验到阴性，也不代表没有感染。所以猫的心丝虫诊断其实比狗狗稍微困难一些。那通常除了快筛，我们会建议如果怀疑有心丝虫，还要配合 X 光跟心脏超音波。哦，就直接来看了，对不对？对，因为它的确在敏感度上面是有一些差异性的。是。好，陈琳啊，现在我们这个线上有一位听众朋友魏小姐啊，要来跟我们讨论一下，看有什么问题。好，魏小姐你好。你好。你好。两位医生好，我想请问一下，就因为我养的是猫嘛，那因为它是属于那种加菲型的，那鼻子就塌塌的啊，所以之前就会有那种有时候会这种声音，那但是那个我想问的就是说，它这样子的话是过敏，还是说它本来就属于这种的哈？一个，再来就是说，猫咪跟被蚊子咬到的话，就一定会有吸食虫吗？OK， 这两个问题哈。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因为我的那个猫咪它会，因为我没有看到它咳嗽，可是它已经就是大约也差不多1-2个月会一次的那个吐出那个毛球，那这个是它肚子有吸食虫吗？还是怎么样？跟我们家的猫一样对 ，OK， 好，那谢谢。您先挂电话，我们来请那个纯琳跟您回答。好，谢谢，好，谢谢。第一个魏小姐养的猫咪是这个加菲猫，是加菲猫，就脸扁扁的，好可爱这样子，憨憨的这样子。那请问你，刚刚这个魏小姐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她常常会打喷嚏，那这样子她到底是这样蹭是咳嗽呢，还是过敏呢，还是怎么样引起来的？就是刚刚其实有提到啊，会建议主人可以把他的症状录影下来。对，因为有的时候会发现，譬如说主人以为是打喷嚏，实际上来到诊间我们发现他是咳嗽，或者是别的状况。那这个会帮助医师判断，因为不同的症状，它可能的方向会完全不一样。对。OK， 好，所以说还是要就是说可以把这个他在咳或者在啾的时候，把它录影下来。然后跟您的家庭兽医师来讨论一下，对，这会有很大帮助哈。好，那第二个就是说，他说一旦是被蚊子咬到，他一定会得到心丝虫吗？不一定，就是并不一定被咬到就会感染，那是要这只咬到它的蚊子，它本身去叮过有心丝虫的狗狗或猫咪，然后才会传染过去。但是因为你没有办法知道它感染的几率是怎么样，所以最好还是要定期的做预防。对，的确啊，因为蚊子也没有旅游史了哈，不晓得他去了哪里，然后有叮过谁，然后叮过那个人，他是不是不叮过那只动物是否也有心丝虫？所以这个最安全的保障还是要常常的多预防了哈。那第三个就是他刚刚也提到，就是跟我们家一样，大概1-2个月可能会有一些这个，他并没有咳嗽的现象，但是呢会吐一些这样子，是否真的就是属于吐毛球的一个正常的反应？如果他真的有这些慢性咳嗽的慢性呕吐的状况，我会建议也是需要跟医生讨论。那主人在家可以做的是把频率记录下来，甚至他呕吐的时机点，譬如说是吃饭前、吃饭后，或者有没有什么特定的时间。那可能会需要做一些检查去排除呕吐的原因。所以你看，这个纯琳啊，真的当一个称职的主人好好照顾毛孩子的主人。他的一举一动比方说他在这个啾的时候把它录下来，然后呢，他到底多久吐一次毛球或者怎么样，都做一些记录，而且记录要细到是他在吃饭前还是吃饭后，还是这个什么样的一个频率上面这真的要做这样子，真的会提供您家庭兽医师很大的帮忙。没错，没错。好，来，我们回到这个症状这个直接回到我们的主题。现在就是说，在这个这种咳嗽猫咪咳嗽本来是比较少见的。那如果真的开始咳嗽，真的好好的检查。刚刚检查的方式您也提到了，有好多不同的一些方式。那其实呢，我们再回到我们现在时事上面的一个问题就说在最近呢，因为台湾新冠肺炎就比较多、比较严重，而且每天这个发生的这个 case 的这个量啦，还有不幸过世的人也越来越多。所以呢，接下来呢，很多人，我相信您在这个门诊的时候应该也听过，他是否会担心？第一个，我们家的毛孩子，不管是狗或猫，
它会不会受到人的 COVID-19 这个病毒的影响？对，目前知道就是在狗猫它们也可以被新冠病毒感染，但是啊，它只有人可以传染给狗猫。那目前的证据显示，狗猫并不会回传给人。那在自然的状态下，狗猫需要长时间近距离的接触被确诊的人，它才会有机会感染。所以它等于是说有感受性，是对，但是它不见得是会传回来的。目前的证据都是不会回传给人，但是症状上的话，确实大部分目前都是一些比较轻微的呼吸道或是肠胃道症状，像是眼睛、鼻子分泌物啊、咳嗽，然后呼吸急促、发烧，甚至呕吐、拉肚子。OK， 好，那接下来我想再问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们家里面的猫跟狗狗它有咳嗽，不管说是它是感冒也好，心脏引起来的也好，或是说这个过敏也好，那我们需要担心这个新冠肺炎的一种可能性吗？或者说会不会有一些危险性？可能在现在的话，我们可以跟主人先确认一下家里是不是有相关的病史。那如果没有的话，其实通常出现咳嗽的狗猫，我们并不会把这个新冠肺炎当作我们第一个担心的疾病，因为这是比较罕见的。OK， 所以真的也不要太紧张，就紧张到把家猫啊什么就是把它这个就是不宜蓄养这样子一个情况出来，对不对？对，这是绝对不需要，绝对不需要的，不要太紧张这样子。OK， 好，来那个纯玲，接下来我问一下跟咳嗽没有关系的问题哦。就是说，在这个您担任兽医师、临床兽医师这样子的一个工作，我看您的这个 background 大概从台大出来，然后在台大也担任住院医师，然后之前呢也在硕联，后来到了这个陆米哈。在你一路这样子看起来的看诊的这个过程里面，猫咪最常得到的疾病，或者最常带猫咪上动物医院。到底如果你列为1、2、3、4有5个疾病，照你的经验里面，哪5个是它的顺序？我自己遇到，我觉得有呕吐的猫咪真的还蛮多的。那而且很多的时候是主人自己没有意识到这是一个问题，那在我们细问之后发现它有这样子的问题。所以第一个排名最高的是呕吐。对，然后其实慢性肾病也是非常常见。就是肾指数就还有一些这种肾脏功能下降、老化的问题，那常常也跟呕吐会一起出现。对，然后另外的话像是皮肤病，对，那泌尿道的问题也蛮常见的。对 OK， 所以说在呕吐还有肾衰竭、肾脏问题，另外还有皮肤。那在台湾这样高温潮湿的夏天里面，在你接触到猫咪，它最常碰到的什么样的一个皮肤病？其实各种都有，但是我觉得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很多的主人他们来的时候，会觉得猫咪皮肤痒，那其实是跟跳蚤有关的问题。对，那但是大部分的饲主，我们问他家里有没有做预防，他们都说，我的猫咪没有出门，应该是不需要。那实际上，其实没有出门的猫咪，它还是有可能感染跳蚤，在台湾，尤其是我们人每天会进出。那我会建议，就是说定期的做好内外寄生虫的预防，其实对于他们的健康管理都会有很大的帮助。那对于肾病方面呢？肾病方面有什么给我们听众朋友最好的建议？其实初步在家饲主能够做的，其实还是多观察，然后水分的补充，那一旦有注意到猫咪的喝水啊、尿尿的量有改变，或者是猫咪的体重下降，那呕吐频率增加、胃口变差，这些可能都是一个警讯。所以真的要好好的照顾我们家的毛孩子，对不对？好，那接下来呢，在我们脸书上面也有一位 Carol， 他问到一个问题他们家是养的狗狗是日本的种跟这个静跟这个查理士的混种犬，那如果吹冷气呢，尤其是半夜，有时候会发出鼻音，请问这是因为空气的关系呢，还是因为原本查理士有心脏病方面的问题？这个问题可能会要回到，就是说，到底这是什么症状？那在狗狗它们也比较常见，有的狗狗会出现一个症状叫做倒打喷嚏。它是打喷嚏是往外喷，但是倒打喷嚏就是吸进来。那通常它在一个就是空气冷热交替，或者是有鼻腔受到一些刺激的时候，有可能会出现。我在猜，不知道会不会跟这个有关。那我也会建议，就是这位 Carol， 就是你可以帮家里的狗狗录影。对，那再跟医师讨论这个是什么问题。
现在手机真的很方便哦，对，有好多的问题都可以那个那今天在我们节目线上的特别来宾呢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的内科主治兽医师黄春玲黄医师来到节目现场。那待会广告之后，我们还是持续开放，有任何问题的朋友，请您call in进来0283693398。欢迎回到98新闻台全民昂扣全能狗 S 宠物当家节目，我是兽医师杨靖宇。今天在我们节目连线的特别来宾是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的内科主治兽医师黄春玲黄医师，来跟大家聊聊有关于狗狗猫猫的一些问题。那听众朋友呢，你也可以持续的 call in 进来，我们的电话号码是0283693398，0283693398。春玲啊，刚刚您提到，就是说您这个从事临床小动物的诊疗，这个在猫的这个范围里面，像呕吐啦、肾病啦，还有皮肤啦，还有这个下面要到的问题。那我这边想问一个问题，就是说肿瘤的话，在您的平常的这个诊疗过程里面，肿瘤多吗？其实也蛮常见的。可能因为现在大家就是养狗养猫都养得比较好，所以其实年长的狗猫也比较多。对，所以其实很多的时候我们会在门诊遇到肿瘤的问题。其实啊，我们过去里面也常碰到，就是说主人常会很懊恼，就是说，哎呀，这个我早知道这个边怪怪的，那我想说应该没什么问题，然后到最后来的时候，几乎都已经这个扩散到，甚至于转移到其他地方。那对于肿瘤这个相关疾病，可不可以跟我们线上的一些养猫咪的朋友们，该如何做一些自我的检查，还有就是说要注意哪些事情？通常的话就是比较注意的，就在家里观察猫咪有没有一些体重减轻啊，或者是不正常的食欲下降、呕吐、拉肚子这些症状。对，那因为其实肿瘤要看它发生在哪个位置，它可能症状都会不太一样。那因为猫咪又很会隐藏它们的不舒服，所以往往主人发现的时候会比较晚。那所以定期的健康检查就也非常的重要。OK， 那这个接下来呢，我想再问一下，刚刚我们的猫咪的5大这个你常碰到的一些 case， 那在狗狗呢，在狗狗在整个门诊的这个数量上面，到底哪些疾病，还是说跟猫差不多，还是怎么样？狗狗其实也是皮肤病跟吐吐拉拉比较多。那肾脏病的比例反而没有像猫这么的高。对。那狗狗的话，可能也看什么品种，有的会出现像是骨关节的问题。对，或者是其实肿瘤也算是蛮常见的。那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说，要请大家注意，不是说看到肿块啊，我们就觉得它是肿瘤，有的主人可能就会放弃了。可是很多时候，其实你进一步检查团块，它不一定是肿瘤，可能是其他原因。对。OK， 好，所以说在这个狗狗来讲的话，其实它的这个几个的顺序稍微要有一点点这个调动了哈。也就是说，它可能是在皮肤还有一些吐吐拉拉会比较多，那肾病方面好像比猫来的比较少。对。那依照那个春玲你的专业的一个看法，就是说，在这个预防肾脏疾病，不管是狗跟猫，因为其实老实说，有很多的这个爱动物的朋友们，当他听到说他们家的毛孩子得到了所谓的肾病，甚至于这个肾衰竭末期啊什么等等，而且呢经过治疗都没什么样的好转，那可不可以在这个节目最后的这个2分钟里面，跟我们听众朋友，毛孩子的爸爸妈妈们该注意哪些事情，可以避免掉我们常常碰到的狗猫的疾病？其实有的时候疾病的发生并不一定都会有原因，因为可能也跟它的遗传或者是基因、年龄这些都有关系。那所以其实仔细的观察就是一个最大的帮忙。因为如果我们能够在疾病的早期去发现这些问题的话，很多时候我们可以延缓它的恶化。对。OK， 所以说这个还是跟我们从节目一开始所聊的，就是你要怎么样好好的去观察您的毛孩子哪里不一样，比方说最近常常跑厕所，对不对？对。或者说你常常帮他清理猫砂的时候，发现这个猫砂团块从很大一坨变成小小细细的。对，或者说还有最重要的，要常常抱它。抱它最重要不是说抱它怎么样，而是你感觉到它的体重，然后定期帮它量一下体重是最好，对不对？对，那其实定期的健康检查也是一个
很好可以早期发现问题的方式。通常检查出来如果都很好，那当然就是一个好消息。但是如果有一些异状，我们就可以提早去发现。OK。那在最后的这个1分多钟里面，我们的在脸书上面有位 Carol 刚刚有问题的 Carol， 他这边又有提到一个他自己个人的一个经历，就说他们家的米克斯中大型犬今年9岁。那是在每周的2次的血检当中呢，所以呢发现了恶性的纤维瘤，所以后来把这个 spleen 的脾脏给拿掉了。他特别还后面讲了一句，定期检查很重要。对，这边呢，在您的建议里面，是否从几岁开始，或是说到什么时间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健康检查的关键点？通常5到7岁开始可能会建议，就是说可以至少1年1次的健检。那在这之前，5岁以前也都不需要进医院。通常1年1次来到医院，让医生在做一些身体的检查、触诊、听诊，其实这些也都是很重要。对 ，OK， 好。陈琳，谢谢哦。不会。对，今天非常谢谢台北市鹿米动物医院的内科主治医师这个黄纯琳兽医师来我们节目现场跟我们聊那么多狗狗、猫猫相关的一些疾病，尤其是咳嗽方面的问题。那谢谢喽，纯琳。谢谢大家。好，那我们下礼拜是端午节，端午节千万不要去为了要去这个赶热闹或干什么又去群聚哈。所以呢，端午节这边我们还是一样不眠不休的为大家服务。我们下个礼拜一晚上8点钟准时再见。